首先，安装装置个人化服务。你必须先把装置个人化服务回复旧版，再安装 APK。接着，在开发人员选项中，打开侦错模式。这样，在手机上的前置作业就完成了。现在，切换到电脑上的操作。解压缩刚才下载好的工具，按住 Shift， 点击右键，使用 PowerShell 打开，输入 CMD。好的，接下来就可以开始我们的修改程序了。输入 ADB Devices， 确认装置连线状态。如出现 Unauthorization， 表示未在手机上确认连线。如果顺利连结，就可以依序输入下面2个代码。输入 ADB Shell， 输入代码。到这里，步骤就算完成了。现在，在音效设定中，就会看到智慧调整音效的选项。